美国媒体8号报道说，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首次公开否认他曾经私下致电民主党同僚共同施压，要求美国总统拜登退选。不过佩洛西透露，自7月21号拜登退选之后，他和拜登还没有过任何交谈。纽约客杂志的播客节目在8号公布了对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的采访。佩洛西证实自己对拜登竞选连任缺乏信心，因此他支持拜登退选的决定。但佩洛西否认自己曾在私下联系民主党同僚，共同向拜登施压，要求他退选。佩洛西称自己从未致电任何人针对拜登，这包括他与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也未在私下联系。不过佩洛西表示，虽然他没有主动致电民主党人，但他收到了其他人的电话，敦促民主党更换总统候选人。佩洛西称自己的人生目标就是要确保前美国总统特朗普永远不会返回白宫。自拜登7月21号宣布退选之后，共事了40年的佩洛西与拜登尚未有过任何交谈。佩洛西称双方都很忙，但他想要与拜登交谈。国会山报报道称，佩洛西不仅是促成拜登退选的关键人物，也是新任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沃尔茨的支持者。佩洛西与沃尔茨从2007年到2019年在众议院共事，有着密切合作。他称赞沃尔茨对美国的工薪阶层、农民、退伍军人都有着伟大的愿景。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